过新年，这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他有一番谈话，我们再给您来听听。要继续支持香港、澳门发挥自身优势，在更好融入国家发展大局中，保持长期繁荣稳定。祖国统一是历史必然，两岸同胞要携手同心，共享民族复兴的。 伟大荣光，我们的目标很好。好，就在刚刚晚上大概7点钟的时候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是发表了这2024年新年贺词。那当中也提到了港澳跟两岸之间的一个问题。不过呢，他只简短的3句话提到两岸关系。而在整个11分钟的演讲内容，也对过去一年有做了总结。他说，中国在2023年疫情防控转为平稳。那么他说，民众在就业、生活遇到困难，部分地区发生天灾，这些他 都是牵挂在心，也指出世界上还有一些地方处在战火之中。他祝福世界和平安宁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